你怎么能在不被你的妻子或丈夫发现的情况下赚更多钱，甚至比他们赚的还多？你即将看到的这个项目，每月可以为你带来6000到26000美元的收入。你想看看是怎么做到的吗？开始吧。停！如果你认为在不和任何人交流的情况下建立人脉是不可能的，那你一定要看看这个。有史以来第一次 AI 不仅能帮你发帖，还能帮你招募、解答你的问题，甚至，没错，连成交都能帮你完成。大多数人放弃这份试验，是因为他们讨厌和陌生人说话，追着发私信，或者听到那句著名的“我再考虑一下”。但如果 AI 能帮你做这一切呢？这就是 Online 推出的 AI Viral， 一款全自动化的招募引擎，每月只需28美元。你的第一个工具就是一台发帖机器，你选择你的机会，它会自动每天4次，连续28天发布到你的社交网络上。但真正改变游戏规则的是你的引流页面，在那里，你会有一个名叫 Emily 的专属助手。当有人点击你的链接时， Emily 就会接管一切，她会回答问题，讲解方案，为你拆解付款流程，甚至，没错，连成交都帮你搞定。这样你就再也不用和任何人说话了。收益方面，你通过一个简单的3乘8矩阵来赚钱。在第一个月里，你为每推荐一个人都能获得25美元的快速启动奖金，无论他们来自哪里。从第2个月起及以后，这个位置会根据其在你矩阵中的层级为你带来收益。第1层每人10美元，第2到第7层每人2美元。即使你没有推荐任何人，这也可以让你每月最高获得6582美元。但真正的威力在于你只需推荐3个人，这将解锁第8层，每人可获得3美元，使你的潜在收益提升到每月26000美元或165美元，年收入超过315000美元。开发者们在之前的一个项目中已经每月赚取了50万美元。他们改进了技术，重建了系统。现在你可以成为首批体验 AI Viral 招募威力的人之一。7天免费试用，大多数人在这7天内就会做出决定。你可以免费注册，无需信用卡，获得完整访问权限，使用这些工具让 AI 为你工作。即使作为免费会员，你也可以赚取佣金。但关键在于，要保住你的席位和佣金，你必须在7天内升级。如果你没有升级，你的位置和其中的一切都将消失。这就是为什么大多数人会立刻升级。每月28美元与一个每天为你自动运作的系统相比，简直微不足道。如果你还不确定，就先锁定你的免费账户7天，看看你的团队如何增长。记住，只有在试用结束前升级，你才能保留它。点击激活你的账户，让 AI 为你组建团队，它会帮你跟进潜在客户并完成销售。为了获得你想要的收入，而不用做你讨厌的事情，一定要现在就行动。点击你收到的链接，利用这7天的免费试用，让 AI 帮你扩展团队，